进行了哈，我们已经有相关的事项哈，还有相关的都是我们那个等一下我们主委哈，目前总会来做详细的报告哈。那我们已经也有收到好几件的那个报名的了哈。那细节问题我们就请那个我们卢总会长主委哈来做报告。以下是我们今年卢总会的会务哈。那今年我们的那个会务除了这些，还有喜事连连的哈。我们4月份我们有新竹的消费奖啊，启食物哈。5月9号我们那个王春平副总啊，嫁女儿啊哈。那6月份哦，听说是我们高度的国民队长要结婚了哈。那5月23号是我们那个高县哦，前队长哦，沧海那个理事哈，要娶媳妇了哈。这个那爽的哈，我们一条拢有关的哈，我那赵伟提啊。好，以上给做会务报告，谢谢。感谢秘书长详细的报告。以下我们一一的来出题讨论一下。好，请接下来案由讨论事项，谢谢。好，财务长，我们请财务长报告一下，财务长上有。好，财务长报告一下，来，谢谢。请大家热烈掌声，请我们财务长报告一下啊，请小报表扬啊。主席。各位女监事，各位大家午安啊！我被我们总会长，我可以辞职了啊！总会长根本没有，其实财务长是财务在我们会里应该是很重要的一块啊，居然他不要忘记了这一块啊，所以说我看总会的财务长可以辞职了啊！没有在此报告，就只是目前还有没有缴的理监事登记费哈，请尽速缴纳，好，谢谢。感谢，我们黄市长有没有要说？听黄长讲上话，好吧，谢谢好，那请进下一层哈。好，我们来看第一条哈，案由本会3至4月份工作计划执行情形，提前审查。提案人是秘书长，负责人王春平副会长，来，副总会长。那3、4月份的工作计划执行情形，我们请秘书长来主持一下。刚刚我都已经报告过了哈，这个秘书长秘书次哈，一切都在掌握中了，刚刚也很详细的哈。都用电脑这样子的，都跟各位已经报告得很详细的了哈。那我们后面有一个工作计划表，可以看一下哈，都已经逐期哈，按照这个规划来逐期进行哈。好，谢谢。那请问各位会兄会姐，有没有意见？如果没有意见，请大家鼓掌通过好不好？感谢。好，案由2，请继续。好。让财务长要讲一下。好，主席呢，各位理监事啊，今天在此先跟大家致个歉，实在很抱歉啊，因为是我临时去参加那个浙江义乌的他那个文创展啊，是上个礼拜24号，总共8天，所以说没来得及做这一次的财务报表，因为去了8天，礼拜5晚上才回来。他来不及做这次财务报表，所以在此真的跟各位致歉。我下次一定会给他准备得很齐全，对此谢谢。好，感谢啊，最起码有报告一下，让大家了解，因为有时候是这样子啊，大家通融一下，所以要把事情做才是本分哈。呀，但是钱多收一点了，那种超收没关系，不要少收嘛。好，那请接下一层，谢谢。203本任你先提过10万元，以信传承委员会提请通过说明支付先电支付先股相关会。我们新传讲是我们的重头戏哈，那我们的卢总会长来当主任委员，请问大家，我们先预拨10万块有没有问题？那如果没有问题，大家是鼓掌通过不好？好，谢谢。好，那卢总会长可以吧？有没有话要说？啊，
你要不要补说明一下？不用是吧？好，谢谢。那请接下一层。204本类会议规划联席会课程调整提请通过案，说明应报名人数不足，将调整课程安排及免收报名。谢谢。我们这一次的研习会哈，本来是吴会长说他的这次开销很大，那要求说我们会友的每个来赞助600块，后来由各位会长以及很多的副总会长在沟通之后，那个由中督全力来承担啊。那刚才我稍微捐一下我这5000块，那希望我们在这个副总会长多多捐一些啊。陈副总，我等你做有钱啦哈，我是较无钱啦，我讲5000块，你才捐2万块我紧啦。我每个会长去捐一下哈，所以，我们那个吴会长还没有讲，我先讲一下。所以我们这一次的研习会哈，感谢各位的莅临。当然，以往已经很多人都没有办这个研习会的活动，我希望借着这次活动啊，让大家在会议当中有一个准则，包括我跟各位讲一下啊，主席是当然的。称呼每一位贵宾，包括所有都可以称呼，但是接下去哈，我们为了说时间起见哈，其实就不用称呼了。像我们在福仁社哈，我就说 main table 贵宾，所有在这贵宾就可以了，因为就很快的进入我们的程序。我们开会主要是大家第一个快乐吃饭哈，聊聊天，叙叙旧，再来把事情做好。我们未来要做什么才是重要的目标，包括。跟各位报告一下，我刚才在跟我们的秘书长商量，我说，奇怪，我们狮子会来，各位有参加狮子会请举手一下，很多哈，谢谢大家都是这样的，在社团当中，大家不是为了某一个人的私利哈来做参加社团，都是为了快乐，为了帮助社会，取之于社会，用之于社会。那么在狮子会里面有8大信条。不诽谤他人，来成就自己，不是这样的。社团是每个人快乐的成长。我参加过福仁社，参加过青商社，资深青商，就现在参加很多的社团，所有的宗旨大家看一下都知道。为什么我们资深青商没有这一条，就是说成就他人是什么的这些，这是非常合适。我接着说，我们下一次的议程我会把它列出来，不诽谤他人。不说人长短，以和为贵，这才是我们真正加入社团的目的。是如果说每个人这边社团，或者听着谁讲你当这边你要先回家，刚先回家，我觉得就没有什么意义都没有。任何一个青商会，任何一个社团大家都了解哈，福仁社、狮子会、青商、同济会，在国际是4大会哈。所以他会之所以能够成就永远的屹立不摇，就是因为他们感谢来大家请往前面坐，谢谢，就是大家有共同的目标，不是为自己，也不是为别人，为真正的社团在活动。所以我也希望借着这一次研习会的活动，能够各位站在为别人设想立场上面，任何一个人绝对不会10全10美。你说总统有10全10美，绝对没有。每个人哈生的孩子，不管你生1个到5个到10个，你对待他，你做的事很好，其实每个都不会不一样的考量，因为你了解孩子，你了解每一个人他现在想什么。所以我也希望哈，我们下一次的会议里面哈，我会把那个狮子会的8大信条加进去，让各位了解哈，社团的目的在哪里，社团的希望在哪里？好不好？好，感谢各位，请接下一层。好，谢谢。这我们交由新北市，我们新北市会长，那由王春明代表讲一下好不好？有没有讲一下？决定日期都决定了嘛？好，你要不要讲一下？你是主委的。谢谢总会长，各位我们的前总会长，各位全国的会长及理监事，大家晚安，谢谢。
找吴安。我们承接我们总会的全国资深青商总会的卡拉 OK 比赛，我们5月15号我们会再开一次会，那我会拜托我们的秘书长华文，那我们预计希望我们全国各分会的，每个分会派2男2女在一个团体，那这样，那我们预计在西门町一个蓝蝶，不然还有那个综合一个蓝蝶是我们那个介绍的，然后这个第一个考虑，那我们再选择西门町有一个夜上海，那个场地都不错，我有去看过。那我们重点就是希望大家踊跃参加，我们相信这次的卡拉 OK 是第一次，希望也可以我们往后可以联系。我希望我会办得很好，对自己要有信心一点。谢谢各位光临，谢谢。感谢我们王副总会长啊，他是挑起这个重担鉴别式啊，有你真好啊。希望我们各分会啊，一定多派代表参加，有一个初赛跟一个决赛啊。那第1名、第2名、第3名多少？王副总，第1名、第2名、第3名多少？决定了吗？决定了呀。好了，人家再试一下，先讲一下，我们新北市经常会把所有我们的举办的活动办法，一一的寄到各会的会长手上啊，请大家一定要帮忙，好不好？好，谢谢，谢谢。接下一层。请他们尽速来那个办理这个报名这样子的一个手续，这样子才会具体的。因为这样子有很多分会都已经有在询问了谢谢秘书长。这个部分我们5月15号会再开会一次。那奖品的部分，总会长说要奖金他负责，我会用那个好像金的那个奖品有冠军、亚军、季军，我一定会弄好一点的东西哦。比较有纪念性。那我们这次比赛，我希望大家很踊跃参加，我相信我一定要办得很好，谢谢。感谢哈，用心去做对的，用心去创造，用心去改变哈。好，我们报一下我们今天的贵宾，林茂总副总会长，3位，谢谢。好，李世龙陈会长哈，还有哪位没有介绍到的？啊？拍起了，我们萧前总会长哈，麻烦你把机会来大叔哈，感谢。好，请接下来一期，谢谢。好，谢谢连队长，连校长，连会长对，谢谢，请你帮忙等一下，可以啊。感谢，不好意思。主席，都是会长啊，各位前辈啊，我是苗栗县分会会长林兆雄，大家好。我现在报告就是我们104年总会长杯全球锦标赛。本来在上次台北开会的时候是决定6月27了，因为前几天我接到总会的电话啊，会长也很关心，还有秘书长说那一天啊，就是我们好像高雄县啊，高雄市高都啊那边有事啊。而且是重大的喜事啊！那我没办法，我只有在顺延，所以我定在本来公文都写好了要抛出去了，临时在改变啊。时间就是104年7月11号，星期六
星期六，地点在我们竹南镇公园路，就竹南运动公园啊。那我们是希望每个县市啊，每一会啊，每位会长都要参加啊，所以这个非常盛大。那因为怕各分会啊、各县市不参加，所以我改在7月11号。我希望各位应该会同意不但要同意，而且一定要准备参加啊！不参加我这边会扣分总会跟总会报备因为那天还有联合例会因为联合例会是我们总会办的就委托我们要去办。那请各位支持一定要参。